大家好，今天一早啊，现在去南昌那边复查。昨天不是去了我们省城嘛，那个检查的结果要今天下午4点钟出来，然后现在上午10点钟咱们过去，然后要早一点去哈，还要去那边打卡，打晚了，等我看病又要排队，走路。今天我老婆陪我去啊，走路。哎呀，女儿来了，赶紧走，等会看到了又要哭。赶紧走，赶火车。还打喇叭，看到我女儿。今天坐高铁哈，快一点，赶紧，还有几分钟。刚才在家里面打包耽误了时间，快，还有10分钟，估计都检票了。现在进站了啊，这是我们这边最好的一个车站了，高铁站。今天去省城拿的结果主要是看一下有没有过敏源，因为我每次咳嗽的时候啊，咳了好久啊，1年365天，将近有100多天在咳嗽。然后我们县城的医生说各项检查都正常，然后建议我们去南昌那边检查一下过敏源，县城这边检不了。看一下过敏源是不是出问题了。高铁和谐号，半个小时就能到南昌。坐高铁的话快一点哈，半个小时就能够到南昌。如果坐火车的话要1个半小时，足快了1个小时啊。这我发现这个高铁好像没有头也没有尾巴啊。头跟尾形状差不多，一样的，两边开单。两边开单。来了。列车全列禁止吸烟。出发了。感谢您的配合。Dear passengers, the next station. 下面喊你过来到妈妈这里来。但是安全好条件，到这儿了。坐高铁的人还挺多的哈。现在坐地铁去医院。现在下地铁了哈，然后我身后就是南昌二附院已经到了，现在差不多12点多了，然后吃个中饭，到下午1点半左右打卡报到。打卡打得早，看病看得早，打得晚就看得晚。一开始我不怎么重视的哈，主要是我老婆之前跟我说了一句话，她说要是我英年早逝啊，她就改嫁，带着我小孩叫别的男人叫爸爸。我听到这句话了，赶紧来这边看一下，检查一下身体。身体是革命的本钱，你知道吗？你要注重。不说严重点，你会来看，你会把它当一回事吗？现在来这边吃面条啊，好多人吃面条啊，加了一个荷包蛋。现在到医院了啊，马上就轮到我了，下一个就是我，下一个就是你，下一个就是我。现在已经看好了啊，做了好多检查，肺部、验血，而且还做了喉咙。所有的结果都出来了，没有问题。但是你说没有问题的话，这我又不停的咳了这么久，最近又咳了将近2个月，咳得严重的时候，我这个胸口这边很疼的。你说没有问题嘛？我心里面都有一点说不出来的感觉。人家说你咳久了就是会疼啊。以后我感觉啊，还要去哪里再做个检查，是吧？你也不放心哈。他这种咳真的是，你说感冒嘛？不过医生可能说是他阳了之后的一些引起的一些并发症，这个我们也不知道怎么说，看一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肺完全没有问题，搞不好目前的医疗水平啊，看不了我，估计要去北京，要去上海，
要去深圳。这药都没开，就这样。是啊，去南昌啊，做了所有的检查，药都没开，医生说这没有任何征兆。他说不用开药你就啊吃你们县城当地开的药啊，不用开药。那现在回家了啊，打一辆出租车，然后就赶火车去。现在回家，看看外面的风景。现在已经上高铁了哈，30分钟后就可以到家。然后我还是不坐哈，站在这边站30分钟，因为我咳嗽的还是比较厉害，这旁边左右前后都是人，不停的咳的话不好哈，影响不好。在这边看看窗外的风景，看看外面的风景啊，夕阳西下。这么开心啊！哎呀，好开心！没见妈妈？抱了一下爸爸就走啊！怎么没见妈妈呀？爸妈！现在回家了，一回家老姐就在做饭。老姐做啥？好香！自己的烤山鸡，你不能吃，你搞得我都不能吃哎！我还放了几个鹌鹑蛋。我要争取年前把这个病调养好，不然的话这个年白过了，啥都不能吃。啥都不能吃哦。挺有食欲的，可惜吃不了。小勺子叫爸爸。